今天给大家讲一个苹果的全麦搭配，就是苹果配洋葱，一热一凉，一行气一生津，搭配在一起，对小孩咳嗽、感冒初期非常有效。现在我教大家一下怎么制作这个苹果洋葱水。它大概苹果和洋葱的重量比呢是1:1。我们第一步要把它先成丁。我们选洋葱的时候要选这种白洋葱，因为白洋葱呢它比较甜，煮出来的水呢又甜又好喝，小孩喜欢喝。然后把苹果也切成丁。这个苹果的丁和洋葱的丁大小也差不多，切完之后，我们都把它放在一个碗里，放在锅上进行蒸。我们锅里的水要加足够量，因为我们要蒸1.5个小时。1个半小时过去了，然后这个苹果洋葱水也蒸好了，我们打开看一看啊。把锅打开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看，这就是汁，汁舀出来，我们倒到这个杯子里，就是这种的。然后这一个大苹果，一个大洋葱，大概能蒸200毫升的这个苹果洋葱汁。200毫升呢，你给小孩喝一次呢。如果说小孩大一点，3、4岁，你可以一次喝100毫升；如果说小的话，你给他喝40、50毫升就可以了。